本期拆装一台赛550发动机啊，对，装机视频在末尾。而且修这个发动机用的配件比较扎心，又有点搞笑，所以建议大家看到底。看一下它的离合，离合没问题，是长形离合。因为之前拆过赛550S 的发动机，那台发动机在这台发动机的基础上就是调教不一样，然后呢曲轴瓦做了升级，看看也是双错齿。这样来看，前娘给我拆那台赛550S 发动机跟这个赛550的车主的发动机用料没任何区别，轴承也是8环的，所以前娘没有给我特供机，这个大家放心吧。这台发动机是什么问题呢？它是异响，特别是回油门的时候声音更大，而且有不少赛550和赛600的车主都会出现这样问题。这样的问题已经遇到很多了，也修了很多了。那具体什么原因呢？这个视频会直观的告诉你们是什么原因，然后还会搞笑的告诉你它是怎么修好的。当初啊，这个赛550它出来就是为了打春风的450的，气门没事儿。这个事儿大家应该都知道吧？春风发布450以后，前娘就赶忙发了这个赛550，但是发动机的用料方面跟春风450区别倒是挺大的。春风450是电镀陶瓷钢，它这个是铸铁钢。其实啊，如果前娘不是急着出这个赛550的话，他们的赛450才是春风450的竞争产品。毕竟啊，你拿大人家100的排量去跟人家比，某种程度上人家已经赢了。我个人认为，这赛550还没赛450做得好。这赛450对于前娘来说，毕竟属于新的发动机平台。好，看一下它的曲轴瓦，有不少赛550和赛600回油门异响的，只要一拆开，全部都是这种曲轴瓦异常磨损。你们看，都漏铜了。这辆车呢，还不到1万公里，因为没在售后保养，所以说拒保。看看它的连杆瓦，连杆瓦是没什么问题。没有磨损，也没有漏铜，我用的是日本大同的瓦片。因为连杆瓦的工作环境比曲轴瓦工作环境要恶劣，所以连杆瓦一般用的比较好。看一下啊，它是270度曲轴，因为当时春风450也是270度曲轴，它就是用来对标这个春风450的。不得不说，前娘的研发可真快，270度说出就出。它的轴承搭配呢，跟我之前拆的赛550S 的轴承是一样的，都是台湾省的 TPI 轴承，加上8环的轴承。石龟链呢也是正合的，这个忘记拍了。好，曲轴也没拉伤。看看上一半箱体的曲轴瓦也磨损漏铜了，但是没有下箱体的严重。修了那么多的赛600，还有这个部分550，我总结一下啊，像这个瓦片，我不知道它是什么牌子的，但凡是550和赛600，只要是用上了那批一个钩带一个圈的这种标志的曲轴瓦，它就很容易出现这样问题。就是这种标，大家仔细看一下啊。但是你们看他们家的502就没这个问题。上次拆的赛550S 的话，就等于是换回了502的曲轴瓦，相生贝克的瓦。然后我修赛550怎么修呢？就是给他们用春风的瓦片，因为再用这种瓦片的话，我估计几千公里它还会响，所以说我就把春风的瓦片给它用上了，或者用502的瓦片，或者是赛550S 的瓦片都行。所以我家里这个春风瓦片啊是一包一包的。你以为只是给春风用吗？哦不，我也给前娘的用。看一下活塞，这个活塞跟我之前拆的赛550S 的活塞是一样的，一个轻量化的设计，但不是锻造的。活塞呢没有什么磨损，可以正常使用，钢也就不用看了。来，超声波清洗干净，装上春风650的曲轴瓦，也不能说是春风的吧，是祥生贝克的瓦片。前娘的502也在用，所以我搞不懂，你说这个瓦片用好好的，前娘在赛550和赛600的时候怎么把它给换了呢？这一换出问题了，遭罪的不是车主吗？好在赛550S 又换回来了。赛600的瓦片呢，跟之前黄龙600的也是不一样，所以修赛600就换龙6的用。好了，准备上着车视频，应该把异响录出来给大家听一听的，但是忘记了，直接上修好后的视频吧。凯越321发动机又遇到一个召回，然后没去进行更换机油泵齿轮的啊。看看这个也打碎了，这个也打碎了，然后拉瓦了，看里面这些铝渣啊，因为它是铝基瓦。看这个曲轴拉的，这等于是不上机油了。看这个连杆瓦都成这样了，跟那个摩擦焊接似的，瓦片趴上去了。本来不想发这个视频的，但是都2024年了，还能看到这个机油泵齿轮没去更换的，所以说在此提醒广大321的车主，没参加过召回一定要检查一下。那这边是第一台，这是第一批的黑色齿轮的，这台是马上修好的，这是第二批，当时是黄色齿轮的，大家能看到吧？然后上面过胶纸给它换成这个了啊，这个问题倒不大，这个不换的话问题也不大。
但是这个如果是黑色的话，建议是大家换掉。这俩都是一个问题啊，都是这个机油泵过脚齿这个东西坏的。这边还有一台今天下午刚送过来的，拆散带过来的，也是这个毛病，机油泵过脚齿破碎。现在呢，凯越的321变成了350排量，而且发动机是他们自己做的了。强烈建议凯越把握好品控，出现这些问题实在是太揪心，毕竟召回率不一定是100%。本期装一台凯越525发动机，由于这台发动机寄过来的时候是拆散的，所以通过这个装机视频给大家讲一下，对比凯越500它升级了哪些。这个活塞呢，采用了微物氧化的活塞了，然后全部刷了石墨。500是白活塞，就是什么工艺都没有的。然后这个瓦片只是连杆瓦换成了日本大同的连杆瓦，而且有日期啊，是23年3月份以后的525才用了日本大同的连杆瓦。这个525的排量也增加了23个，缸径和行程同时改变。然后呢，由于500的机油消耗比较严重，当然这个问题是因为本田的 CB500机油消耗就挺大，所以说凯越500的发动机也有，但是呢，这个凯越525改了活塞环的结构，它在机油消耗方面是改善了不少。其实现在不管什么车，它都有机油消耗，特别是激烈驾驶或者跑长途的时候，给大家做个参考。跑长途的时候，2000公里一般会下去400-500毫升机油，这种都不算异常，只要是在400-500以内都算正常的啊，大家不用太焦心，这是正常的机油消耗。大家也可以注意观察一下，如果说不暴力驾驶、不跑长途的话，机油不会减少的。然后这台525的发动机啊，当然包括无极自己的525，他们的主副轴轴承都是进口的日本的 NTN 轴承。然后石龟链呢，仍然坚持用的是日本的 DRD 的石龟链，螺丝都打好扭力。不过凯越这个配件倒是挺贵的，一条石龟链300多，将近400，我买的时候都吓一跳。凯越能不能把这个配件价格给搞得亲民一点呢？现在搞得比春风的配件还贵了。这525的机型刚出来的时候，有很多冷车异响、热车不响的问题，这就是胀紧器导致的。当然，后期也进行了改进。这款胀紧器跟本田是通用的，本田的500、本田的400它也响，然后用在凯越450和高金上面，它们也响，这个就是配套体系的问题了。对了，补充一下，它的离合是滑动离合，重庆长兴的，然后离合片是日本进口的。除了这个胀紧器的问题，这个机器倒是挺稳定的。所以有那个胀紧器问题的，到时候免费可以换的啊，换龙芯的改进型的就行。然后装上这改进型以后，也是建议去手工干预一下。这个问题我之前的视频里面有讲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凯越这个525的机器呢，跟无极的 CU525、DS-X525的发动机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因为卖给凯越，它的外观上有点变化。所以说 CU525和 DS-X525的车主们，这个视频你们也能看，反正里面都一样的。对了，忘记说了，它的平衡轴也是轴承的，不是用的瓦片。它的平衡轴轴承也是日本的 NTN 轴承。最后劝大家一下啊，像发动机这玩意不是说看了我的视频就能看会，除非你有一定基础。这台机器呢，就是自己拆散装不回去了，有拆散的发过来，还少了点小零件，我又给它补上了。好了，装机完毕，测下缸压。由于车主还没提供着车视频，所以说先测缸压给大家看。缸压正常，有油有电，100%着车的啊。好了，搞定，感谢大家观看。